超市会不会冷啊？不会啊，你呢？当然不会啊，我外面有很大的火哎。等一下衣服干了就可以换上了，你要不要先出来烤烤火啊？我没关系啦，我等一下好了。哦。跑掉了，跑掉了，没事，没事，没事。不要怕，我不说过了吗？我会保护你。我还在过情人节快乐，天空海阔的尽头。如果我终于能走过那些坡，像朋友那样问我，就算我已不是我。如果听那歌眼就要红，这不是我一定。冲突也不撤退，你是唯一的玫瑰。就算世界有千万种的娇媚，把你种在我的胸口，长出甜又酸的泪。心事直率，却总被误会曲解意思。我把寂寞戴成戒指，安然放弃解释。你风吹拂的王子，望着天空沉思。成疯子，被动有多奢侈？你是唯一的玫瑰，虽然最刺却最美。灵魂一定是同类，才能心灵深邃。摩擦冲突也不舍，不管世界怎么。只要我们的心不变就好。心只要在一起，两个人相隔再远，都能感受到对方的心意，那种感觉是温暖的。天行，你答应我一件事情好不好？说。我们要一起永远记住这个完全属于我们的晚上。